患人员向先烈先贤行30公里，一鞠躬，再鞠躬，三鞠躬，李成，请主记者跟陪记者复位。没关系，我在他后面，没有关系，后面我站在后面没关系。各位同志，今天我们在228事变70周年纪念的今天呢，我们在此凝聚啊，最重要的是要拨乱反正。我们的工作就是要拨乱反正。今天我们在此凝聚，最主要的目的就是我们要呼应祖国大陆尽速布局，早日实现咱们两岸统一的这个任务。对，咱们务必要艰苦卓绝，立志坚强。我们要认清我们的思想，建立我们明确的概念。中国共产党才是目前唯一有能力来领导我们中华民族复兴的一股力量。对，咱们一定要坚强起来，只有坚定我们思想战斗意志，才能够在宝岛里头团结我们一切可以团结的力量。对，咱们不分党派，只要认同中国共产党，只要自认自己是中国人的一份子，我们就有责任来承担起这个历史的使命跟任务。希望各位呢要一起加油啊，不要畏惧任何的恐吓威胁啊。咱们中国共产党的党旗，咱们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国旗已经在全省各地飘扬起来了。咱们社会主义民主思想爱国教育啊，已经在二水基地成立了，欢迎各位一起凝聚在那儿，大家团结一致。